澳洲观众，三立新闻独家掌握呢，今天上午北检市指挥警方来到松山区的民生社区，针对艺人贺军翔的住家来进行搜索。那整起案件呢，其实就和先前葛思琪爆料这个贺军翔的绯闻有关。那么今天呢，北检市特地指挥警方来针对他的民生社区的老家来进行搜索。那这一次主要搜索的目的呢，就是要来查扣贺军翔的手机以及相关的市政。只是说，当时贺军翔被爆料的时候，整篇的这个爆料内容里面呢，并没有提到一些相关的不法事证，所以说这次检方特地指挥警方来进行搜索呢，是不是在这整起案件中呢，甚至贺军翔有涉及一些不法的部分，这部分呢还要等检警来做一步调查厘清。如果最新消息，三立新闻都会持续为你做掌握。以上最新主播。